台湾问题是最容易把中美关系引向冲突对抗的问题，如果处理不好，就会对两国关系造成颠覆性的影响。祖国统一，人心所向，民族复兴势不可挡。中国人民解放军整个代代将不惜一切代价，坚决捍卫国家的主权安全和领土完整。